新北市政府今年推动行动领长专案，分别在五股中和以及汐止区试办，期盼能够透过李领长这个潜藏的强大动能，将居家安全、卫生、社会服务等等快速送到有需要的民众手中。五股区水队里环境清幽，加上有行动领长的居家卫生服务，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解决邻里内的大大小小问题，有效运用整合领长的人力资源。最主要是我们今年我们新北市要推动我们行动领长，所以我们领长现在都是有一个共识，针对我们三大方针，我们居家卫生、居家安全、还有社会服务这七块，我们要配合整个政策来推动，也要实际 来行动。所以说今天我们号召我们领长，有空领长到我们这个水堆二路公园口先做一些清洁服务方面，就是居家卫生，还有一些绿美化的整理啦，哈。我一定要用心，所以我们大家拢有这个观念就对啦。你一定要带动所有里面拢有这个观念，甲这个领导拢有这个观念，来做这个扫涂骹啦，整理这个环境啦，甲一挂草啊，这个甲整理好水安尼，大家为了过人看咧嘛较爽快，咱住来遮嘛较爽快。身为示范行动领长专案的示范区域，五股区公所感谢林里长的投入和配合，让公所得以将居家安全、居家卫生和社会服务等资源送到有需要的民众手中。那我们水队里长也非常的一个认真哦，带领了我们所有的一个领长哦，来推动这个行动服务的一个方案哦。大家所看到就是在整理我们的一个居家环境哦。那水队里在这个整理居家环境还有绿美化这部分，真的推展得非常的好，也连续就是获得一个环保五星级的一个认证哦。同时也推动我们一些征水志工的一些部分哦。那当然我们希望在这个林长的一些行动服务，我们要继续来做推动，做进行。不仅就是说在今年，我们在未来的一个年度，在之后，我们都要把这个林长服务的一个行动方案，把它推展得更好。市府未来也希望透过绩优林长的表扬，来激发出林长更大的服务能量，同时也会多多举办职能延期活动，协助林长运用更好的方式来服务民众。记者方坚凯、林景瑜五股采访报道。